先是魏无羡12岁时发生的事情。12岁的魏无羡还只是魏婴。莲花坞的夏日素来入热，但总有几个夏天格外热。12岁的夏天在魏婴的记忆里是气吞云梦泽的那种热度，热得见了鬼的天气。江家的大弟子自然不愿在教场上练剑，只等每天过了辰时，太阳升高，便除掉外衣，在莲池里一泡就是一整天。魏婴热得午膳也吃不下，一直泡到手脚皮肤起皱，听到江厌离呼唤师弟和亲弟吃西瓜的声音。那年头江厌离的年纪也小，柔和的声音下还藏了些少女才有的明媚，人也更好动一些。见师弟们一个接一个往岸边游水回来，自己也除下鞋袜，寻了一处阴凉白石，将脚探进了水中。魏婴第一个摸到了岸边的石台，先掉头顶的荷叶哗啦一声出水，摇头晃脑甩水的模样像个小动物。他听到师姐在一旁笑，继而却问：阿英，你背后的是什么呀？魏婴一愣，撑着岸边，听到闻声而来的江澄在身后大叫：魏婴，你什么时候在屁股上搞了个这么丑的纹身？魏婴猛了一下，江厌离在侧，他下意识去提裤子，奈何两手原本撑着身体，这下直接掉进了水里。江澄为这事笑了他1年。其实江家姐弟对他身上异状的形容都不甚准确，那位置勉强算背后，当然不算是屁股，是在少年人出显的腰窝之间，位置稍有偏下，本该盖在衣服里，寻常不会被人瞧见。魏婴12岁，第一次蹿离了孩子的模样，1年里长了4寸的个头，江家的裁缝就将他的衣服做得大了些。此时裤子进了水，湿湿地向下滑，便将那个不知什么时候出现的印记露了出来。等到魏婴好不容易挣出水来，手指还没碰到西瓜，就被江澄一把按在西瓜盘边瞧稀奇。魏婴见他们姐弟2人说的笃定，也好奇自己背后究竟是什么，只好由着江澄把他按了。江厌离帮他在嘴边递了块西瓜，魏婴甜甜地道了谢，张口开啃。听他师姐说：咦，怎么是字啊？还是紫色的。江澄非常嫌弃地说：知道你喜欢莲花坞，差不多就行了，这可太丑。那时仙门世家的子弟也有实心在身上刺青的，纹路选用要么是仙兽，要么是古籍中缥缈玄虚的上古凶兽，但往往风格过于轻狂桀骜，不为江家这类名震一方的大族所喜。江澄，你瞎说什么呢？魏婴满嘴西瓜，向背后大抵是江澄的位置吐了口子。我从来没想去纹什么图样，你别动，我读读。江澄一把拍在他背上，让他别动。魏婴刚出水，没来得及裹件衣服，那一下手劲不小，啪的一声在皮肉上火辣辣的作响。魏婴龇牙咧嘴，险些扔了西瓜皮，起来打江澄，却听江澄一字一顿地说：你是个什么人？哈？你屁股上写的是你是个什么人？那日的发展与往后许多次无甚区别。江澄把他拍在地上看，魏婴大呼小叫，江厌离满眼好奇。陆续上岸的几个师兄弟便一拥将他们围住了，发现魏婴后腰的字迹，也一概大呼小叫起来，争相开起云梦大师兄的玩笑。这一笑便引来了不知何时路过的于夫人。弟子白日偷懒逃训，眼前乱象一看便知出自魏婴，更添裤子没穿好的魏婴旁边还有个江厌离，当即气得二话不说，指环画边就要将大弟子一顿好抽。江厌离急忙抽身出来，提点了魏婴背后突然有字的事。于夫人第一鞭已经打了下来，抽在背心上。魏婴哎呦了一声，该来的第2鞭却迟迟不落。他许久才转头，看到于夫人的火没发完，竟然破天荒径自拎着江澄走了。那脸上的神情总比常见的高傲和愤怒要复杂一些，一个12岁的孩子还看不懂。江厌离给他递了衣服，又动手擦了擦他油渍水湿的头发，说：我带你去找阿爹。江丰年不知听说了什么，负手等在主屋旁的一间水榭里，揉了揉他的头发，给了他一声轻叹。12岁的魏婴在理解仙门百家子弟最为向往的道侣之前，先明白了灵侣是什么。修仙之人自少年金丹建成之时，身体某一部位往往会形成一道字迹，笔迹、颜色、所含文字皆是不定。仙人钻研100年，终于确定这道字迹自形成后便会一直伴身。若非外力强行伤损，血肉去除，便只有遇到一个命定之人，等到那人口中说出同样的字句才会消失。有这能力的命定之人，便是身上有字迹之人的灵侣了。然而比起道侣之间唯遇一人，
携手100年的深情隽永不同，邻侣之间有的只有更多的缥缈不定。那可能只是2个相隔天涯的陌生人，此生无缘相见，便也无从向对方说出那个特殊的句子。又或者2人年岁足足相差几十年，等到年少那人接触金丹，身上有了字迹的时候，他此生的邻侣早已泉下长眠。甚至可能有一人寻得了自己的邻侣，对方却不能消除他身上的字迹，证明邻侣之间也并非是两两成双。也正是因为这种传奇般的缥缈，使得邻侣之间的故事更为惊艳世人。虽然有种种不确定性，几百年来大家也稍微摸得了一些规律。如果是身上都没有字的2个人，后代身上是定然无有字迹的，而邻侣的子嗣身上定然会出现文字。江丰眠那时告诉魏婴，你早逝的父母就是世间少见的邻侣。要等到很多年后，早已得了表字的魏无羡才有机会得知，很可能就是魏长泽无心的一句话，让藏色散人在江家主仆间做出了选择。他母亲身上的字迹是他父亲对他说出的第一句话。彼时的少年在江家公子身边向抱山散人出世的徒儿问好，只一句话，他下意识翻腕去看自己白玉似的皮肤，无声惊掉了手中的拂尘。彼时的魏婴翻来覆去被同门们看了一天，还不知道自己背后的印记到底是什么模样。夜间江澄大发慈悲，帮他从江砚离房里端了一面清澈的镜子。江氏宗主长女用的铜镜远比民间寻常的铜镜要华贵许多，铸镜时似乎融入了工匠的灵力，镜面格外银亮清晰。魏婴便将镜子举在背后看，拧了一个极为别扭的姿势，险些闪了腰，终于看清那行被师弟们喊了一整天的你是个什么人。好在那行字还在，证明他的邻侣不在那群小王八蛋里。魏婴无声地叹出了口气，落在他皮肤上的字迹堪称上上品，端方有韵，含微忌敛，不像是寻常孩童的手笔。魏婴看了一阵，那个姿势实在别扭，让他败下阵来，抱着膝盖在浴桶里思索起自己的邻侣。这人写字这么好，怕不是比我年纪大很多，又或是个教书先生，或者卖字帖的。他又想起江丰眠早些时候向他讲的几个邻侣故事，其中有一对以至交身份相处一世，总道古今命定之人不过如此，都不比他与友人相交笃深。直到其中一人身陨，余下那人方知面前挚友便是此生邻侣。他身上那行字则是挚友的辞世之言，至于笔锋颤抖混乱，是因挚友重病之下早已无法提笔写字。未经世事的少年尝不出世间种种难过，魏婴生命的前12年比同辈大多人都多经历了一些，便能在口中尝出这故事的不是滋味。但他毕竟只是个孩子，那时只是想，不知他会在此生何时遇到自己的邻侣呢？正巧江澄在外间敲门框，哐哐一片地动山摇，听得魏婴又开口骂他。门开了一条缝，把魏婴拖出了胡思乱想。江澄让魏婴动作快点，方才侍女来催，江砚离要梳洗睡觉了，被于夫人发现可不好。魏婴开门送进的最后一个念头是他后腰字迹的紫色和江家的紫其实不太一样。后腰的字迹只是魏婴12岁夏天里很小的一个插曲。同门们一开始还觉得稀奇，但于夫人对这事总是大为火光。再来魏婴横竖只是在身上多了一行字，这世间有字之人不算太少，真能遇到此生邻侣的一辈，未尝能有一个，实则没什么太大的盼头。多年后的魏无羡很理解于夫人的怒意，他与江丰眠是世人茶余饭后著名的怨偶，身上也都是没有字迹的，江澄身上注定也不会有字。而魏无羡身上的字仿佛就是在提醒于夫人，他费尽心思所要的也不过是别人挑剩下的罢了。如果魏无羡日后的健忘当真有迹可循，线索之一大概就是不出几月，他便把这事渐渐忘了。有字迹的位置平素藏在衣裤之下，又在一个不易观察的位置，况且他们师兄弟几人虽说房中有镜，也不过是正衣冠所用，没那么好用，不特别清楚，更不是给人闲来无事看屁股用的。要他平白无事找师姐借镜子看，于夫人不打死他，他也早先把自己恶心死了。而那像是江家紫色又隐隐不像的笔迹颜色，要等过再多一些年岁，魏无羡在夷陵的山脚下漫步，想这一季是种土豆亦或萝卜，突然看到前面斜坡上生了一大片细碎花朵，那沉郁却夺目的花色似曾相识。往前走小半里就有一户人家，问到耕作的农户，农人答说那花不是夷陵原产，不知是哪阵风远远送来，
3、5年竟也长了一大片，听说叫龙胆。是了，魏无羡想，他想起那时早已消失的灵履印记，比起曾经寻常见的紫色，他总觉得身上那紫其实更蓝一些。江澄再次见到魏无羡的屁股，时隔3年，他们已经是江婉莹和魏无羡在石扇吃起来像草根树皮的云深不知处求学3月。兰家人爱干净的程度与他们家规的复杂程度一样，令人发指，连求学者何时如何沐浴都规划得整整齐齐。热水按时送来，那夜里魏无羡在房里洗得舒服，江澄和另外几个子弟在外间看书闲侃，突然听到里屋一声巨响，接着魏无羡冲了出来，浑身滴水，衣服裤子穿的都不甚整齐。江澄捂着脸叹了一句，简直要被他辣瞎眼睛。另外几人也整齐划一地看向魏无羡的方向，茫然于究竟发生了什么。魏无羡被众人看着，居然也愣了愣，半晌才听到江澄怪叫：“魏无羡，你疯了吗？”魏无羡便也叫了一声，提着衣服往回跑。江澄见他实在失态，疑心真的有什么意外，许久才听到魏无羡在里面不情不愿地开口说：“以为浴桶里有条蛇，灯影晃的，看错了。”于是江澄放声嘲笑他：“你抄书抄傻了，这是过分逗弄蓝忘机，终于遭了报应。”魏无羡一反常态，没和他互相呛到天上去。少年心性都不复杂，江澄笑够了，也没向别的地方多想。魏无羡像他12岁时候那样，坐在浴桶里，死死盯着那面镜子。兰家随沐浴器具送来的镜子都做成银白色，镜钮微微色暗，让他想起江燕离房里常用的那一面。欢迎升级成为世家公子，听完整版小说。